美在新时代，中国美术馆建馆60周年系列展览开幕。这一组雕塑，我们许许多多的青年雕塑家参与，这也是把他们自觉地引导为时代造像，为人民立碑，为伟大的红色革命历史写传。红坠革命理想高于天，所以在这一次的整个创作中，我们把红军长征的每一个阶段统摄于红军长征主调当中，让这一组雕塑发挥它的教育功能，让世世代代的中华儿女在红军长征的精神激励之下，为中华民族而努力，而奋斗。